Jaj, säg har vi dörren då jaj. Magic. 紧接上集，哈扎德在临走时特意交代肯尼和孩子们一定要注意安全，有什么重活等自己回来再干。这次哈扎德去县城差不多待1个星期，小哈桑一脸呆萌地看着爸爸，估计小家伙也听懂爸爸一会要走了，不知道小家伙一会不会哭泣。哈扎德和肯尼说，我这次就和医生说一下，看能不能给我提前做手术了，如果不能那只能等到3个月以后了。肯尼和哈扎德说，你就放心的去吧，家里有我了，我一定会照看好3个孩子的。没一会，肯尼也把香喷喷的饭菜做好，爸爸抱着小哈桑喂食，小家伙吃的别提有多香了。3个孩子从来就没有挑食过，只要有吃的就行，尤其是小哈桑能吃饱就行。哈扎德和肯尼说，等我走以后记得给孩子们洗澡。小哈桑已经洗过了，而哈米德和哈尼还没有洗了。吃完饭，肯尼把餐布收拾起来，哈米德和哈尼见到爸爸要走了，心疼的2个孩子立马过来拉住爸爸的手，不想让爸爸走。可惜哈扎德也没有办法，都是被生活逼的，那位父亲愿意离开自己的孩子呢？肯尼给哈扎德拿出衣服换上，临走时爸爸和孩子们一一道别，并亲吻了3个孩子。和孩子们告别后，哈扎德答应他们一定会安全回来的。回到家，2个孩子还有点想念爸爸，于是妈妈急忙过去安慰2个孩子。接着2个孩子再和妈妈把哈扎德换下来的衣服清洗了。小哈桑又开始骑自己的小汽车，只是出来的时候小家伙又没有穿鞋。哈米德和妈妈打回1桶水烧上，哈尼也把盘子拿出来，准备水加热了再清洗。在妈妈和妹妹干活的时候，哈米德一边帮助干活，一边照看着小哈桑。收拾完一切，肯尼带着孩子们回家，天气也逐渐昏暗下来。妈妈把取暖炉生着，这还是大伯给他们的，也不知道大伯这几天过得怎么样。每当见到这个取暖炉，就想起了热心的大伯。母子几人围在取暖炉旁取暖。那么明天的孩子们又会迎来怎样的一天呢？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。